年贵旋风哎。对啊，他连啦啦队都是穿红色的。好，1、2、3，打开来！哇，好厉害！天分，那就来天数，按动的动作就交给他就好。制作单位也很厉害耶，特别老主弹有拉松哎，脸上买也都，而且还有细带都亮。对条猪穿摩打松啊，摩打松。啊，连骨头还做得爆痛。觉得老公说到猪好听听呢。你很喜欢用叠字哈，对，滚滚的、嫩嫩的、美美的，了解了。那待会不能重复哦。你自家修改哈。嘿，去改修。我做买名。土鸡。好吧，啊，仆街下啷个讲？你么？我孙啊啷个名？我那孙子人都补钱啊。真的。这个表个豆腐馆哦，真基本上的做台馆呢。还懂真痛的客家面。Hello， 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还有所有现场的乡亲朋友，大家好。欢迎收看一家之主，我是民族。系中白票。今日又来到呀大尾了，真嘅系呀享福同邦，系呀嘅学生嘅国强哦。平常时啊呀大尾嘅真嘅闹热姐姐 ，T P 系今日嘅流量，了解世界，你可能会懂到人来哦。大白来到呢一片哦，感受到在地嘅朋友非常嘅亲切了。韩国嘅前就报告哦，呢一片非常嘅闹热的，因为个国际嘅制造鉴定嘛。哦，爱啲爱啲。同时啊，韩有嚟嘅在地嘅国的符合的姐妹酒哦，日符合啊嘛个。不然个 DIY 啊，全球呢？因为公国也特别不会哈，日本有名，不说太气噶哈，南北唔但唱记得太甲有舞诶，没有你嘅舞诶哈，没真的哦。好，马上呢就来先来分享到今日嘅评审欣赏，提前来分享到嘅系阿俊平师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盧師傅。阿邊個好？再過來分享到係林迅吉林師傅。朋友大家好。阿俊你好。好，今日呢，馬上嚟分享到潛水仔部分咯。你風吹嘅後分享到吃草橋來嘅推表喎，係啊嘅假肉、鹹橋向下來比賽。好，嚟分享到係蘇梅子、老蘇嘅阿姨。歡迎！大家好。也幾好，係揀肉啦，潛橋嗰個比賽，上到以上衝誒。係啊。你講好，向下叫係過後哦，去衝場每嘢上到越來越衝誒。有樣，有樣。好。大家來看下咱出嚟一片哦，記得係來自公館嘅表姊妹哦，記得係傅小軍還有羅純婷。歡迎。大家好。哇，大白女都沒有你喜歡用醬什麼暗多？對，沒錯。你看到今日潛水仔就啲嘅，沒有你咧，也嘅什麼也好，不管係到哪一種嘅年齡嘅時節，都係叫按講，哎呦，牛咪啊！係啊。係，請問一下兩個姐姐哈，到草橋也特別，人家都推薦乜嘅好教好食好料嘅冇？草橋村啊哈，都有個太鼻糖。太鼻糖，一個八公年的鼻糖，八公年的鼻糖哦，裝到洞洞有隧道邊行。哦，做啲鹽燈那行啊。行路誒，有行就去倒倒了，嗰個係而家啱不條嗬，不動到咧拍殼嘅啫嘛，我都俾做掉啦呢以前。哦，基本都當到啊呢。蘇偉航就做掉，當到。很強哦。係啊。再過來看一下咱出嚟一片記龍山哦，哎呀，先講一下，全副係阿妹的。我看不出來。嘿，總應阿妹的哈。前面有女兒啦啦隊耶。有。幫媽媽加油。係啊。啊，基本要推薦人家素菜咩？非常適合該親自強下去了嘅素菜係嘛？豐州嘅主題嘅餐廳啦，啊帶細路去做哋有豐州飯，咩有豐州嘅菜，拿來滷菜。還有豐州餅。嘿。豐州啊，迄公館當好嘅菜，來到公館做哋來去食飯啊，對身體咪當好。有細路就帶去做哋放電啊。有的，真嘅非常適合台面誰是強下去啊。剛才講到放電啊，我也適合去，因為我動不放電。太細啦吼，你不要來造成苗栗人的困擾。這樣多咧。啊，不過你真嘅做得去吸收電力。哦。對，然後好好去別的地方。對。好啦，馬上就來進行體育館嘅挑戰咯。料理風肉蛋，兩嘴會用現改嘅方式結添主要食材，沙等完成自天愛做嘅料理。喺呢之前，唔哋會觸到某介食材嘅情況底下，
凉水会因为太紧张乱粉粉末，还有凉水无主导的色彩，你会由主厨来做示范，到底会变化出乜介上唔到嘅料理呢？最刺激、最神奇嘅比赛马上开始了！好，今日呢，马上来进行了个是料理风绿灯。既然呢，我今天红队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下。我先风灯。没，朱九阿姨呀，哈，她是我们比赛最资深的参赛者。体散鬼。没错，多少你问看呐？阿姨，你之前有搞过安样的吗？团色彩啊？哦哈，等一下，他就派你出来了，来猜拳，看你今日几好猜的，偷到好的色彩。好，刚才问一下，今日猜什么？今日嚟做係麻油國菜炒豬骨。麻油國菜炒豬骨，我最愛的。那我要派出最資深的參賽者，朱九阿姨來啦。好啊 ，Andy 咱最後派出吼，富裕鄉後生嘅阿妹小君，剪刀石頭布。哦，太紅了，很厲害。好，跟你一樣，他喜歡通馬該色。我要缝的。好，等一下哈，跟你数两个数不用都量好哎，来放在盖子上。你今年贵旋风哎。对啊，他连啦啦队都是穿红色的。好，1、2、3，打开来！哇，好厉害！容易呢。最近祖国嘞，好厉害！今天就去买乐透嘞，真紧可，等下可以养了吧哈，拿钱去买乐透，他会中到2亿哦。哦哟，好爱好啦，还2亿人抢呀，就是哦，你讲的哦，出国，好2亿哦，他说的有录起来，好了，你看塑胶阿姨按改行按放题哦，不过小军笑不出来，那两家店的地北都哦，还有一家是天通的食材，不宜去看。加油，还是要问一下女儿。强势。好，确定喽。要数到3再开哦，哈。1、2、3。哇，就会猜题食材呢。油角菜炒不会做得啦。嘿呀，就再菜啊。哎呀，不会做得咯。阿姐，还有一声音想不出来呢。想不出来啊，这个是什么啊？我啲嘛嘅。我边讲一次加来打。哦，1、2、3。好恶心哦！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密集恐惧啊！那个是他嘴巴上颚该片，等下他小俊的性侵附冲的放题。我觉得，我刚刚有看起来都偷偷伸手耶哈！我们红队真的是非常幸运啦，马上就来进行体育馆给挑战。今行了馆嘅料理风流灯，可以了两组主导的色彩都唔会改难。来想问看呐，风趣嘅挑战者，你哋有信心冇？有！哇，阿姨上个动态呢，都有精神哦，加油加油！好，看一下咱水里阿片吼，看一下记得有信心冇？有。我们有帮忙。对啊，风俗改片有很美上。天数记系咪系？好，可以了呢，大家都准备好势咯，马上来倒数3、2、1，抢开始。做得开始做咯。好，做得开始做嘞。还有苏打粉，还有苏打粉哈。其实给真给秘密武器是苏打粉，但是我们今天没有准备。哦，我们没有。苏打粉比较脆啦。哦，较脆啦。唔好讲硬硬啊。唔会硬硬，刚才唔係等下你通刚下那个时间就把阿婆。我请问煮主管哈？没有呢，以前常常煮的，爸爸煮的好都硬硬。嘿啊。后来也研究出来了。泡苏打粉哦，才会脆是不是？那怎么办？今天没有苏打粉，没有就这样。肥皂可以吗？这边快粉，那不一样。洗衣粉了，洗衣粉，还有 get 我们的幽默哎，很神奇哦。懂小口哎，也是幽默。你们用暗号呢？新 Q 但 Q 下的比赛，哎呀，用什么情到暗号的新 Q 啊？哎呀，有演啊！哎呀，又杜后面又查一杂事啊！哎呀，一个苏，哎呀，苏某一个苏桥诶，哎呀，哎呀，就是有盐分咩？所以根本你摸苏打粉啊，你都有用办法保持一个柱干的彩图啊，不要煮太久。哦，这么的煮汤烫一下就好了。刚刚用烧的嘛，不用等汤要用嘛。哦，那个六的先准备好啊。嘿，那用的发后，你可以这样子。快要用及时的救到，当它开始变硬的时候，然后夹起来放嘴巴。因为等一下韩国炸锅炒诶，
阿婆家下啷个讲，你弟么？俺孙啊啷个命？我的孙子都无钱啊！真的？哇！对啊，我孙子都无他钱啊。讲一讲啊，哈染刀哦。对啊，他说他比较帅啊。没有，你孙子一定比较帅，因为我孙子在那个郭台铭底下工作哦。真的，好厉害哦！结婚了吗？还没，我现在会帮去年才毕业，他们。哦，这么年轻哦，可以。跟重点喺度咧。哎，係咪一下就好咧？阿姨，給叫我。哎，可以的，可以的嗎？因為等下喊我繼續炒誒。給叫對，我要炒誒，係啊。開始變硬哦。講法講講嘅。啊，唔怕，用嘅安咩冇見安。好，干就可以了，杭州的。哎呀，嫩嫩呐，懂嫩还有管否哎。哎呀，舒肥啦。至少我们是猪肝本人，不会是什么天梯老夫哎。好，我们等下多多进来哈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你一片準備嘅 U 愛做乜嘅？愛炸烏誒。哦。哎，我選炸鍋。哎，干娘不砍中烏誒嘛？不砍毛。就甜水就全部本年中啦。哦。你用三炸馍啊，喊我中午啊，你不会给他的女儿好可爱哦，她是3胞胎吗？没有，刚年公哎4年3炸。哇，嘿，来呀，他選炸烏有我這看那麼，做得有婆味沒？你是不是開小吃店？冇，你是賣什麼的？俺阿妹係私從賣嘅。對。哦。我知道說那個豆雞盤嗎？係啊係啊。超愛吃的。啊，上家問一下吼。嘿。你看手到無二嘅虛節咯，誒，你有冇上到愛用鋪嘅？安尼較結束。吼。誒，然後咩唔會粉。啊，家下就高粉嘅哦。要高一些咧啊。高乜嘅粉啊？高麵粉。那個哪天是按哦，输送的工作就交給他就好。但是我想問哦，因為依家講愛用鋪嘅時間，啊，肯定會切挑誒，結果係切三角形誒。他是不是要模仿豬肝呢？你很喜歡用碟子哈，對，滾滾的、嫩嫩的、美美的，了解了。那待會不能重複哦，製作單位也很厲害，特別老豬攤有拉鬆誒，給他買嘢都哎呀，而且還有細帶都亮。但是我想問哦，因為依家講愛用鋪嘅時間，啊，肯定會切挑誒，結果係切三角形誒。他是不是要模仿豬肝呢？哎呦，有一些的。哦，你想要魚目混珠哦。可是你們的麻油怎麼炸？哎呀，一般我幫你來這邊調，啊，你弄那邊。啊，咪問一下選舉師傅吼，像你係算齋菜嘛？嘿，假使係咁樣做。這陷阱題哦，現在不能講哦，有廚師幫我，他問得太自然了，你要用廚師幫我啊！你怎麼會是講呢？我們現在可以來用一下，可以啊，你確定用了就不能停哦？可以，好，拿出來，用下講，來，吐司天數愛，嘿，好，天數愛，來，你要選哪一位？我亞 V。啊！你被選上台了。好，意思搶開始，不夠，開始。哎，叫媽好倒掉啊！哦，叫媽下倒掉喎。倒啊！哎呀，倒掉。等下吼，意思下去煸好了的時間吼，是下了米酒，好用了水調味料，好，不下去幫佢煮一下，就該將啊用啲調味料。好，哎呀，我叫嘛。水梅。好，灌佛嘅讓您送。好。他就這樣問題哦，因為國菜佢食起來會濕濕啦，等下用辦。可是沒有辦法，因為那是鐵質。哦。我昨天剛問我爸爸一樣問題。光冰掉下去煮，然後水梅當冰下去做咧，冇就調球。我有一個疑問呢。嘿，馬該。啊，牛威發會不會沒有鹹殘嘛？哦，有冰滴滴燃。對，要不然這樣會味道很平哎。有冰滴滴燃。7、3、2、1，時間都停手了。你是就想師傅來別用嗎？哦。對呀，這件事情你是不是也廢做？好，我們先過去哈。好，謝謝。阿姨用板。這個是水米酒。你國菜先炒哦。我先炒。唔過我做乜嘅冇看到姜媽？有啊。
多点啦。哦。刚刚有姜下炒冇？用不米头冇及姜下冇？唔啊，唔係係冇。你现在弄起来的吗？先弄起来。咁用不焗菜機？啊，用嘅方係唔會就唔會用麻油嘅米頭啊？係呢。你看我這個麻油哈蓋上去，它就有。哦，千萬不要說什麼我們沒有煮姜下就沒有。肉都有煮光，它也肉都有風哦。要給它脆出就是這樣。那個 OK 啦。係啊。啊，營地兩罐，它有個初試騰訊哎，對耶，你有冇看冇？一下已經看唔掂用架細細，要不要比騰訊冇？你們冇蠻好聽嘛？他關叫編碼。那試試看看啦。關叫編碼好冇？你也是編碼呀？試試看嘛。也可以，也可以。啊。米頭做的嘛。這樣就好了。哎，煮做的係冇？哎。哎呦，我們是用哦。你們現場都沒有人，他煮的菜煮得多。係呀。鼓手提供做的就做的。那等下麻油2都蛋糕哦，哈。剛剛有青米酒冇？有哈。剛剛樣就差唔多嘅哈。好，加油咧！加油！哇，看起來凍澎湃呢。係啊，安尼差唔多就好咧。哦，家下就按照師傅嘅提點來做哈。嘿，應該係有啦。有吃米頭冇？有吃米頭冇？還忙哦。哎，要不要加胡椒粉？有嚟加咧。其實漢做啲加一點嘅湯係嗎？湯。因為國菜啊。可是它已經有感地嘞。哎，對。其實國菜不會附哦，它是 set 而已哦。哦。好，那我們就來倒數哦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來試試看下鐵管地度，哪一副卡米是較讚的咯。本次界嘅正常鼓勵，因為兩區呢剛好都表現到十分的讚的哦。現在試試一下風吹帶來嘅正統嘅麻油國菜炒豬肝。有嫩就先給分，韓國啲國菜完全唔會食腥呢。嫩嫩呢，大概10點8差不多凍好。都給我介紹兩百。還好啦。你這個有滿意冇啊？有滿意哈。啊。因為有滿意青蔥葉哦。好。蘇麻子，你知道咧？有滿意冇？有。適合米頭兩百。嫩嫩的口感。哦，嫩嫩那樣呢。咱水兩位阿姐哈，覺得你風水做到兩百。以後食，啊粉管唔會落。當好食。啊，假使係你兩百處理咗豬肝啊？那邊會通過。哦。啊，小軍呢？後生。後生。還有冇？不會太硬。哦，啊，你會處理個豬肝嗎？不會。不會啊，沒不會。那你是怎麼處理？空用。叫他處理。空用。哦，用個湯鍋啫嘛。所以家下攞風水可能係差唔多。好，呢下攞完全攬住呢一片哦，用烏耳做嘅麻油國菜。好，來試試看啦哈，也用嘅烏味來做嘅好。個鹹淡係度好。睇住隻烏哦，泡到咪一號凍度紅，啲背有啲軟軟 Q Q 嘅，個口感其實有啲像豬肝哦。這個冇溫粉咧哈。有啊，有溫粉。有溫粉啊。我覺得哈，加本身我做講加本冇鹹淡，可是烏味，滾滾的烏味就會特別香，越炒越香，它本身就自帶香氣，很好吃。阿姨，你吃2百是幾隻？你好食啦。烏味不會哦，呀，你沒有呢年嘅烏味哦。我大概都會去買。係啊，國菜佬呀，烏味會怪怪嘛？唔會啦，好食咧，好吃就好。蘇麻姐，你之後咧，唔是緊張，粉粉的感覺。你很喜歡用碟子哈？對，粉粉的、嫩嫩的、美美的、美美的，了解了。那待會不能重複哦。你現在已經用掉粉粉、嫩嫩、美美，等下我們還有4道菜，要加油了。好。我講加油啊！加油，嫩嫩。哦，那款咱水裡一片，我請教講一下自己做的，做到明白。那邊鐵白用烏味炒，烏味有些是會糟咩，也會粉粉，有些感覺會乾乾的時候，配一點菠菜，剛剛好。我覺得還不錯。我是嚟之後就發現，原來苗栗菜地啊，烏耳安名，莫怪我就買個五穀啊，個烏耳節啊。那小軍你覺得呢？就
就是不会太粉啊。有炸过有。家下小军手到胡儿嘅细节咯，他就要笑唔出来。不过煮出来哦，电到该胡儿更咬更香，该胡儿香气哦，其实比主管还好。好了，不过等下看一下两位师傅到底样板上咯。好了，紧张的时间到了，马上就来交俾你师傅的评分呢。先请阿斌师傅抢分数。哦，蓝取一分。好，再过来看一下阿菊师傅抢分数。耶！一冠相输。好，阿斌师傅先公平。其實面看即係用手刀嘅主管好，即係個叫馬能夠摸壁刀，好摸個馬油嘅個香，然後你阿平時叫馬係要生熱壁，但是跳下一開始即係用中勺，後邊嗌咱架即係叫馬嘅梅頭是會要出來咧，係。阿菊師傅你嘅想法咧？哦，我每本鳳腿兩片咧，迄而家處理個主幹啊，處理到當好，很嫩，很好吃。菠菜啊，適當咧含有個脆口嘅感覺，所以我每本鳳腿兩片分數。啊，南腿兩片咧，薑麻含有個麻油嘅梅頭就出來又當好。啊，唔過該國菜啊，香菜就差不多剛剛挺熟嘅啦。是唔到該菠菜伊咧口感安樣，較大眾啲講係安樣。原來係安樣哦。好了，對本太極間呢，一些些的調整，咱咪就會做到很較好些。唔過呢，啥人講最難呢，就係個乜個甜台啊，好，給主委嘅甜台搞分的阿斌師傅，馬上就來看下咯。好，各位阿斌師傅呢，來表現一下，相信啊，給大家可能看到嘅時間。我有一些等人樣，都當用了處理安樣的色彩咧，來變成美味，就交給你咯。哦，好。先來這切起來叫媽。你是不是不敢面對？係啊，先來。你有處理過吧？我們啊有信心冇咧。你當然有信心誒，你係天菜主廚咧。吹料整到了有菜啊，哈，薑絲啊，麻油，呢就係出到了甜氣。係咪冇看過按完整的呢？哦，已經凍厲害咧。好，現場有人有處理過呀，嘅冇？有試過嘛？有試過。哇，那等一下半夜2點。嗰個薑麻我要拉哦，嗬，加要更多。啊，基本上睇我咋個試過嘛？我買食魚條有處理過咧。哦，然後沙拉油。哦，所以你看，家下師傅白油哦，佢係加香油哦。哦，香油啊。啊，麻油冇加哦。等下等加。因為先不去薑麻，不去煸，不去香來，同你加麻油，因為下浸唔會腐太去。麻油嘅煙點下大啊！啊，你係薑麻用會切像半圓形咁樣啊？應該要對半切啦，佢梅頭下會出來。我想問一下，一般來講嘅話，嘅松下岩啊，嗬，都傳統地都會用嘅料理啊？一般穿起來，梗係點心店可能要好會看得到。啊，你哋會點來什麼？會哦，會哦。係啊，真勁哦。朱橋阿姨呢？唔識，係咩唔識？冇關人哋強煮誒。呢度呢，一般摸梗係蛋買咧係啦，蛋腸摸蛋腸醬咧。這個單位也很厲害誒，會被老鼠攤有拉松誒，你這買嘢都哎呀，而且還有細袋都兩，1、2、3、4、5。而家可能夾條豬呢？一條係一條豬誒，係啊，真勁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。6條豬誒，貢獻給這道菜了。個新聞弄過哈。超級 ，Oh my God！哎呦，檢查一下哦。那怎麼該有法度？就先切了，切，因為佢哋炒下也是啊，佢就煎起來。那切的方向呢？哎，你可以留給做嘅轉做野味了做啊。嘿，類似樣嘅。豬腰這樣。豬腰樣嘅。其實佢算係只膠原蛋白吧。誒，梅頭哈，冇咁容易落去。哦。感覺起來係切係冇？切啊！到你啊，只細節吼，師傅蠻加麻油哦。因為先比薑麻煸比有香來啊。燥樣嘅啦。然後還有跳加咧香油時，不過很好香樣嘅。你吃起來就比豬軟骨再軟一點。哦。是哦。我印象當中其實佢冇買梅。它不會有什麼腥味。如果怕就過水。哎呀，如果怕就閉眼睛吃。恐怖香。哦，你看又都有到咯。有到咧，麻油。要不然用了煮雞酒哦，就得。好啊，來煮啊嘛。伊個較
有盖儿啊，你那不讲哦？哎，我不看個嘅，買嘅。有冇有帶多幾盤？有哦。真嘅？有哦。哇！哇，紅豆酒哦。哎。酒較多。呢啲咧咪可能會梅頭好重，所以佢變好多嘅。哎，你冇講佢嘅鑄天台哦，其實有都有搶嘅發髻呢。嘿。沒有，那放粉紅色的。對條豬佢冇打蟲啊。冇打蟲。啊，你骨頭還做咧爆痛。就人講說到豬毛好聽聽呢。你自家學嘅哈。嘿，自家學。我做賣名。土雞。好吧，笑他。科花樣嘅啦，係啊，法國。係啊，切起來很有法。用到呼叫粉哈。哦，呼叫粉吧。哎，我覺得迄個外國人看到的力量是節目會把絕對很佩服我們客家料理。哎呀，馬家圈做的是。我們真的很上香，我們連這個都拿來，什麼都吃了。對條豬佢冇打蟲啊。冇打蟲。啊，你骨頭還做咧爆痛。就人講說到豬毛好聽聽呢。所以豬看到客家人哦，真緊會驚哦。聽梅不用啲啲啦，跟住。對。搶出來咩蝦去？水梅哦。哦，麻油。哦，又給我加一些麻油。這個愛下，伊搶出來，所以炒的又熟着到的咧。哦。哦，佢叫起來咧。誒，佢建議咗啲當場嘅發髻種啊。哎呀。看起來以後是好。哎呀。為了 QQ 哈。有點好吃嘞。誒，重新炒發髻種啊。嗯。哎，這真的好像他把那些看不起眼的東西變神奇了耶。哦，你的形容詞有很多主觀意識。不好意思哦，我真的平常不會買這種。你有感覺到我的恐懼？有。可是我現在慢慢接受它。係啊，因為每週都有搶嘅沙魚牛噶，沙魚肉。雪球。嗯。哇！麻油焗菜炒天梯。按鈕去後勢咯。皮膚嘅，唔過一開始做工也嘅甜台哦，感覺當難處理，唔過你哋好處理過後，唔好按用電影味嘅，太想嚟吃吃看呐，來咯，兩年嘅感覺哦，真的，不錯吃咧，它真的跟軟骨一樣，都有它更扎實一點，我覺得它真的很難入味，蘇橋靜吃到米頭牛板，牛板比較懂啲啊，蘇美靜吃到嘞。講疊字了，好，你要講，他說他又要講疊字了，我們看看有沒有重複。剛才有什麼粉粉嫩嫩跟美美，現在是講脆脆的呀，脆脆的，好。你要講個牛改改，牛改改，改咩可以？對啊，跟人家焗出來的，吃到米頭的牛板，很嫩。好，大家都門看一下咱水嘅阿姐吼，純婷你覺得適不適合牛板？麻油香中香。有麻咩懂咪咪，蠻有嚼勁的。對。那你到緬甸食嘅鑄天台就蠻正常嘛？緬甸嘅冇按啱，它是用水煮，煮較久。煲到較久，所以其實起來就冇按啱。小軍呢？第一次吃用炒的，就是會脆脆，就剛剛講的，對吧？就是以前都吃用燙的，就是軟軟的，口感不一樣。我有沒有問一下阿朱師傅，你吃到了鑄天台用安樣嘅方式煮，感覺好像？應該冇試過呢個天台呢。師傅煮嘅東河是有嘅脆度啦，東河是嘅有嘅脆嘅口感，有嘅麻油嘅味道凍香。就上暖起來咧，真嘅要變講因為姜媽切到油辣，韓國熱清，先用香油，這個
沙拉油，再个最美就係麻油。嗰個觀眾朋友，喺個南北呢，已經讀到一個雙行啊嘛，吼，天天來處理嘅話，睇起來就記得，其實刀工要怎麼切，人可以了呢，唔會按用一款啦，就天天用牙齒用嘅，就知道怎麼樣破解這一道食材咯。唔過呢，三下來馬上就係金行最不迷館嘅挑戰。料理有意思，踏出料理嘅背後都有無同樣嘅故事。啲主題公布過後。兩歲愛找定題目來做料理，到底會有乜嘅神奇嘅，也係感情嘅故事呢？大家夾夾坐好來，一家之主上菜了。好咯，剛剛頭前呢就來講到喎，來到一個五穀用嘅導演呢，就是香火鼎盛。係啊，其實兩百來呀嘅時間，每號你都款待人哋呢，都做嘅澎湃強烈而是，客家人就係洋葱人哋精神家哈，拜天公啊，拜八公呀嘛，噶有冇？全部。可能不看模式都很好哦，係啊，然後日本神明食到清好嘅東西。係啊，大擺村準備眼多眼澎湃嘅食材，不過拜選過後，你睇眼多嘅食材要用夾實嘅。即記下菜，我講，即幾個禮拜，尤其係過年嘅時節，我講，搭船都要用嘅，係啊，搭船都要甜品，係啊，搭船都要減嘅。係啊，為到外本嗬。但嘅時候東西嚇，要冇強用去做一些變化。去做一些變化。嗰時候呢，叫咩題目就講到拜拜神神太變神。哎呦，太變神來咧！可能因為老呀，準備神神啊，攞佢做一些變化。現在每日係風水帶來催眠係乜嘅？卷菜挑滾炒肉嘅。聽起來當中客家炒肉哦。係啊，炒嘅喲。嘅有乜嘅故事冇咧？有啊，即係嘅神仙嗬，拜拜嘛，拜出來唔多像我們都用來做嗬，菜人要種要全菜嚇，學到幫助來，就拿去炒豆腐乾，嗰個豬要切掉落去，生嘢要當好是油嘅咩嗬，哦要攞油嘅落去咁樣炒。咁樣就真係係咪喺度食飯嚟啊你？哦，真嘅呢，而家講嘅嗬，豆腐乾要找料，用嘅找料全部變咗嘅嘛嗬，太變神最經典嘅就是像客家小炒。韓國阿姨嗬，特別會用啲豆腐乾哦，喺湯講嘅豆腐乾嚟乾，然後酸菜乾嚟乾，咁雜事。阿娘會發張做的粥乾係嘛？拜拜用安尼豆腐乾，自所啦，怎麼做乾？全部就粥乾。以前咧用安尼。那個想法，炒，真嘅咯，估數等下咯，即刻倒掉豆腐乾。好，可能要機會嚟中國一下嘛。好啦，風吹有信心冇？有，加油哦！好，加油！好，來談看下咱水里阿片哦，解一下吼，大家先飲凍酒咧，到底今年帶來嘅菜係乜嘅？三杯雞肉啊，大部分拜時節啊，大家就貴在雞肉，拜天公啊，吼拜祖先哦，全部就要用雞嘅豬肉同魚嘅，安尼就祈求啦，大家平安順遂哈。然後再來就是雞肉啊，有時過年不是只拜一個地方，三隻地方、四隻地方就有拜，所以家裡就會有4隻雞、5隻雞。天天都在吃雞，用夾散哦。他都好娘呢，他不按度嘅哦。係啊，沒有4隻雞、5隻雞，因為雞都係吃較小嘅啊。對。啊，還有白斬雞隔餐不好吃，所以我們現在就是炒鹹的，就是三杯雞就是這樣子來的啦。哦。對，然後小朋友也愛吃，一盆配飯。哇！安個變化當好些，韓國記到安大家嘅概念嗬，準備好嚟頂下看啊！比賽嗬，最尾一關咧，有信心冇？有。好，大家都準備好些，比賽馬上倒數，3、2、1，將開始。我哋開始咯。跟楊福卡有拜牙間唔會來做變化冇？冇，因為市場聽我講嘅，你下去拜，梗係拜一定當到解嘅，但係你食了有嘅袂像。一般的土雞，因為熏雞，冇強地方，因為當作係冇強人梅頭。真的耶，我嘢下白先，你凍到雞嘅咧，所以看一下。好，來，哇，要有先金鈎嘛，㗎係嘛？有，金水啊，金水嘅啊，
像个啊，吼，迄去摆个文创呀，咁样迄，有摆虫诶，因为聪明。哦。跳管、走管，嘿。啊，今年还有带个已经有成10个的猪肉，系吗？哦，系啊，10个猪肉，中央啊，切掉落皮，安尼煸过啊咧，向下炒啊，用那些猪肉较好食。那这苏叫记下煮的吼，其迄正统的阿婆的米头，青州的嗰种米头啊。哦，好的好，哎，好的的。咁你等下工作上来哦。好，先走。好，谢谢。我多幾盤呢，係嘛？哇！來！我小介一下，你一隻腳小介哈？嘿，一隻腳小介。你看個賣名？兔雞。熊大雞啦，人講嘅兔雞、熊大雞就會安尼雞啦。那有人講姜金毛毛嘅就會珍珠雞。哎，有兩種雞，全部以好食。其實一下70歲，10分嘅鹽水就好食嘞吧？有酒個吉種。哦，嘿，吉種就當好食嘞啦嘿。那你是煮呀？你是煮呀，都得嘛。你啊，這蓋個是秧咯。係哈。哎呀，一下就來看多雞肉啦。哎，我真很佩服那些會剁雞肉。係啊，有見嘅東小看到誰冇剁雞肉嘅？真的嗎？菜市場當到都誰冇人都會買啊。係啊，真緊啊。剁雞肉要看它的紋理，係嗎？就分解一下。係啊。哎。啊，怎麼分解？就頭是頭嘛，腳是腳啊，給臂黑給臂，一黑一點，確實是如此，確實是如此，真的。對啊，一個老話題啦，你老公應該不敢得罪你哈。是他比較勇猛一點，不然他就說，哎呀，你弟哈，天公爺頭是頭啦，腳是腳啦。很簡單，哎，啊，他係教一下大家切個細節的，他係有一隻骨頭係哦。分割一下啦，它有個肉塊，你的刀會比較好下，不要硬去跟它的骨頭硬碰硬。哎，掌握佢嘅關節啊，一些部位其實好好切的，咁唔係講當太力勁來剁啊。啊，你留一隻樹我剁兩片去做嘛嘅？我很識阿媽。司機好友。然後你把它拿走。那嘴巴啊？冇，一張鋼鐵咯，一拿掉。要先炒過啊？哎，炒過這樣不會很食，做得嘛？這個會做得。哎，應該還好。你們這是不是要學改下盧師傅做嘅做法？嘿，用油先落去。嘿，再過來油。好。嘿，然後慢慢的煸都有米頭。好，那我們等下再回來嘍。好。多陣來咧，很香哦。哇！阿姨一定要煸到，我煸邊度？街當初有人講係嘅姜麻冇煸到嘅。誰笑那麼大聲？食了豬肉嘅豆腐乾哦，已經會上嚟做太乾嘅。係當正統嘅客家麵。你睇今日好食嘅商圖哦，已經超過我所有嘅形容詞咧。哇，這個好香哦！蘇妹阿姐，你豆腐塔有凍夾煮菜嗎？有啊，很多會煮啊。都係你嚟煮哦？係啊。哇！忙到我，係啊，家庭主婦啊。係啊。阿姨，你啊蒜條唔用哦。不用咧，佢丟了，哦有哦，都不用了，都唔用。我都夠哦，都切起來，我先切起來吃。來，加起來，我讓起血。你好嘛？哎，他要吃啊，他要吃。喂，要吃啊！直接試吃哎。哎，真係好食咧。真係好食啊！不過要條唔辣蝦冇？要送過嚟哈。還蠻表面哦。好，到嚟。喺豆腐乾要煸到嗎？有啦，即係煸到一面天天。哦，先幫你炒一下，然後過去看冷水咯。那我們差不多了，然後切條魚個米酒哈，好。多條米酒多條。哇！各位觀眾朋友來看一下，我的嚴重了啦！嚴重了嗎？有準備白飯嗎？哦，怎麼辦？沒有我們只能配發菜了。真的嗎？哎，先都聞一下哦，你家下冇看到？有香嗎？有。你都要個散貝豆，但係哪散貝啊？米酒，然後調油，然後還有個什麼？麻油。哦，哎，3杯嘛，就這3杯。對，但是我因為這個雞肉係熟嘅，所以乃係加調油膏。啊，一下咩就本期看你咪得位，啊就下去就做得咧。
哇，你好厉害哦！啊，你这还有几千钞了？哎，自己带的，自己种的。哇，这个最重要的味道，真的少了它就不是3杯。好啦，刚才你差不多了，你倒数了。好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马上出来吃看呐！最波米关了，也给拜拜上神太变神哦，那组卡真的嘞。各位观众朋友，今日上到冇呢，豆腐卡地图拜牙膏还有上阵啊，用来做编发，来吃看那风吹，阿姨带来啲料理，好来吃看呐。好。有逼到啦哈。嗯。有哦。逼到。你吃都得。好，我吃。你家下就有吃血的。四個條魚下好食。有用嘅，當好食咧，唔可以講車，唔可以抬。誒，雪嚟呢啲嘅豆腐乾哦。前幾會上去做太乾咧。係當正統嘅客家麵，攞一拳菜啊，用嘅啲白糕流豆腐乾嗬，呀嗬，食到會有一種過年嘅味道哦。冇有。食條真正咧。係啊，過年都會有拜拜啊，張油啊用啊，嗰啲兩年是，那就是有時頭拜年咯。我過年過節上有食得多，安尼。也是冇安好，我也還是看後年頭拜時過節上有哦。係啊，不說是強強了。蘇馬姐，你知道嘞？有客家的味道。有滿意嗎？有。純婷，你覺得他們做的怎麼樣？米通一香，有比較多安尼黃黃青青安尼，凍一香的。那小軍你覺得呢？他們做的怎麼樣？我們家都是加蔥炒。哦，那某些都用蟲耶，那會比較香嗎？還是味道會有什麼不一樣？因為我們有豆乾，所以我們會用比較重的口味，所以我們家就是肉跟魷魚這樣炒，就會炒比較淺一點。所以，原來大家屋企用煮嘅客家蔥有冇強用呢？好，你一下完食一下，攬出嚟一片哦，非常沙皮嘅雞肉準備來食。好，來吃這個呢。哦，雞肉很嫩哦，當蘸就當一米啊。它這個是熊大雞，古時候嘅雞肉啊，哈，當有彈性，真嘅。你睇雞肉好食嘅上圖哦，已經超過我所有嘅形容詞咧。超好吃。韓國雞條吼用嘅3倍嘅方式咯，增加嘅口味。我本單嘅食材又係讓一般嘅。哦。做幾錢吃樣吧？很好食。好食嗎？是間小嘅雞，很好食。蘇麥姐，問咯。都講很好食。哦，好吃。大家全當哦 no 誒，因為有條時節自家學嘅雞肉啊，嘅雞皮嘅雞油會甜噴。不過呢啲唔會呢，肥油剛剛好。我超喜歡雞呀，然後用個保胸米去給它吃，所以你會發現它皮是黃澄澄的，很漂亮。對啊，懂你脫雞就要脫黃嘅，這樣會講安尼。哇，啊人的肝是甜崩哎，就代表肝不好。是。哇，啊小軍覺得呢？自己要怎樣辦？自己養的雞就不一樣，那個雞胸肉就不會柴。真勁好食咯，好吃。最可惜就係冇學到小軍擺槍發財。對啊，設計過的發財啊。好啦，咁我真勁當好食，你下組合吼，真勁當難得，等下看下兩位師傅營養班來評分哦。好咯，正經當緊張呢，因為講正經的哦，兩組都有嗰種當傳統嘅味道啊，請客家嘅好味是哦，嚟請教一下阿炳師傅，搶分數。恭吹。好，等下2分哦。我們素梅姐嚇到，她感，她聽到她那個話，太冇錯，冇咁錯，太好笑了。哦，大家來看一下，選舉師傅搶本副數，哇，搶好啦，比師傅搶公平，你總算給我們分數啊。給2片看，你可以用咧聽下講叫目標到了，然後2片就當眼睛來啪，你記錄啊，好咧，按聲音啊咧，香味啊，全要啪出來，好啊，又梅頭啊，搞到味嘟好，好，有時間我嘅雞肉啊，凍好食，但係可能時間冇行久啦，所以冇按速度按入味咁樣啦，好可惜到，但是是雞肉咪凍好食啦。好，大家來阿柱師傅，我要分南推2片分數係雞肉啊，哦，真勁嘅好食。
清源，我要想到，是不是迄10個嘅雞肉炒咩會跳糟？冇，真正嘅好食。還有個醬啊，我食到個迄較細啲嘅啦，味道就清一路樣樣。鳳腿那片真嘅好食，青島嘅客家炒肉會炒到跳鹹，不過那片炒嘅仲好食，有個挑乾嘅香味，還有魷魚嘅香氣樣樣，係仲好食，哎呦！哎呀，全景東南拼吼，哇，覺得自己分數太少。好啦，我想呢也係個真好嘅結果，你說起來吼，講真嘅呢，2組啊都表現10分鐘的，說到我都會上無卡了，馬上呢就來頒獎咧。耶！好啦，本次嘅總賞哦，2組呢基本呢都係平分2分，故說2組都係大頭名。恭喜！再來恭喜鳳水得到1000元嘅加菜金。恭喜恭喜！咱水咪係大頭名吼，昨天得到3000塊。哎，加嘛！哎，涂改全景凍好些啦吼。加碼啦！1500塊啦吼，恭喜恭喜！謝謝伯謙吶，我們這邊可以順便加一下嗎？好了，今天呢，我們的這個最寶貝的蘇狗雞，它是我們開心果做青好食，老太太分享一下，你拜參加心得好嗎？我想講，我按路啊，係咪參加呢？我當歡喜，真勁吼，歡喜，安排呀，無反駁講來上安尼嘅節目嘅，按路嘅呢吼，當歡喜，當歡喜。當歡喜來兩款機，真勁好當食嘅呢，攏喊得來，故說拿出最好食，喊你把行來做得來呢，明年更加來啊！今年18歲，明年就19歲，係冇？都來啊！哦，冇唔記得你哦，好，恭喜！蘇梅姐，你要不要參加心得？老太太講一下。哦，這是我人生的第一次體驗。很高興，多來幾次就，多來幾次就熟悉了。對，多來幾次他就想到更多的疊字形容詞了。對，我常常想來哦。真的，不啊，你就夠來呀。明年哈，你夠有這報名的時候就夾夾了，好嗎？好，他身體健康，能拜來的時間，更加帶來更加澎湃的彩色。好，傻屁哈。好，恭喜！好，大家咧看一下咱水里一片吼，春天今日同你三界毛要強下來，不過第三差了哈。他已經玩到爆奶去。電梯咧。依賴。不過你今日感覺有埋歡喜嘅心情上，老大家分享吼。來到鴉片啊，好多東西啊，要同大家交朋友啦。客家中啊，做得東年做得來行啊，其實我們是很好客的哦。哎，記得來到這邊跟大家一起做料理，真是一歡喜啊！哎，很好的一個體驗。係啊，恭喜恭喜！好，大家都最重要嘅時間來咧，因為小軍要發表他5分鐘演講。好，來王一講。我今天也很開心能夠來這邊，也學到不一樣的煮那個麻油的方法，跟我以前煮的不太一樣。之後也可以多多煮給家人吃。謝謝大家來讓我參加這個節目。還有10分鐘。好沒了，恭喜恭喜！首先看吼，來到呢個節目吼，是互相交流啦。每一天哪一隻福卡做係真係最好嘅。冇錯，所以要福卡米頭啊，都係最佔地嘅美食。古常可能看見乜嘢咯？你有最資深的參賽者哦。係啊。唔會出嘢呀，啲嘢料理又講真嘅呢，福卡嘅美食啊，就係最佔地嘅美食。所以今日非常歡迎所有嘅朋友來到自家自助呢一隻節目，分享你自家福卡嘅好美食哦。冇錯，一家之主就點你共下來100、200、300、400，冇嫌到啦嗬！當年都做來參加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